大家好，我是肥猫，现在在浙江金华的盘安县。上午在天台那边把货卸完了。我的一个客户呢，明天要从上海有一车货回去，所以找了一车盘安到浦东的货。现在货已经装完了，我们出发上海。前方即将到达 S26 珠永高速的盘安入口。高速入口有大量的这种棒挂，拉的类似于砂石之类的东西，有知道的朋友在评论区留言说说。上了高速不久就下起了暴雨，前方车辆纷纷打起了双跳灯。我们心愿兼程，只为遵守我们的诺言，将货物安全准时的送到客户手中。现在经过嘉绍大桥，到达 G15 平湖服务区，大量的车辆在这里休息。现在是27号的晚上10点10分，已经到达了 G15 的平湖服务区，因为前面就是上海了，到目的地还有90公里，那边也不熟悉，不敢进去，因为上海晚上偷油的比较多。明天早晨这么6点钟再从这里出发，前往目的地。现在洗洗睡觉了。28号，现在早上5点半，本来想睡到6点钟的，现在被保安敲起来了，不给停，现在出发了。太阳从东方缓缓升起，阳光普照，新的一天又开始了。前方进入上海市，马路对面有大量的集装箱卡车停在那里休息。通过明浦大桥前往浦东。28号早晨6点50到了目的地，现在不给进啊。我们大家往上海送货的时候，最好先跟对方联系一下，晚上到车子好不好停到厂里。如果不好停，那我们晚上就不要到上海来，我们在上海以外的地方休息好，在白天上班之前到达就可以了。这边偷油贼无处不在，我们来的时候油箱里的油不要太满，够用就好。还有一个，你晚上停在这个路边也不安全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我是开货车的肥猫，一个普通的70后卡车人，希望大家关注我，我会给大家分享一些我跑车的经历。欢迎大家转发点赞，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交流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